来，学友们午安哈！现在时间是2:23。好，那其实你们应该，我们的听众跟我们的用户长期在收视会长应该都很清楚哦，就是大家都可以抓到这种 tempo 啦。如果你看会长早早录影完哦，大概今天就是非常顺利哦，就是没有什么太多的问题哦，那股票顺顺利利提早就收工了，目标达到。那你看会长盘中都一直没有录影，然后尾盘2点多才来录影的状态，你就知道了。会长今天操作没有很顺利 ，OK， 哦，那反正那个盘势我们等一下再说了哈，我们就聊聊好了哈。像今天收完盘有一个用户啦哈，有一个我们大学堂的软体用户，那个我也认得，大概用我们软体1年多了，就今天毕业啊。他毕业的原因是他想赌死猫跳，然后早盘就很积极。然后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怎么操作，反正他说他死在北极星哦，那跟志勤，我们晚一点再看。那我自己就在想一点哦，就是说，像会长会讲死猫跳一个原因是，因为最近空方气焰非常浓，哦，那我觉得空单当然我们讲顺势交易当然是做空，哦，但是我的意思是说你应该要在这边要谨慎，因为它不是大盘的初跌，已经是跌了一大段了。短线也跌了1000多点的空间，在这边理论上都有抵抗力道。再来融资2天、3天减了，市场融资减了150亿，所以这边来讲没有错，气氛还是空，你顺向空下去都很容易被倒打起来，所以你就是更严格守纪律就好了。但是应该来讲，我也不知道他哪来的信心是死猫跳，然后在这个时间点要全力做多，像我就没有这种信心啊。OK， 好，那再来一点就是依照规则走。会长盘前的影音还有特别的强调，虽然盘前影音我们的那个听众是听不到了是我们软体用户才听得到了。那当然也有听众来要求说，是不是支持你这么久，是不是你可以反正盘后再公开也无妨我们想要学习那让会长想一想了因为这种问题已经来回好几次了，就是软体用户又一直在讲，会长你应该要有一点差别性，对不对？你干嘛给外面不支持你的人，或是怎么样？反正两方都有说法嘛。那对于会长我来看，就是说，其实你说盘后的影音，你们仔细听，我也都有，就是针对盘势，我也有讲到一些我对盘势的看法。那你说早盘那个盘前的状况，了不起就是把国际股市讲一遍，然后再来就是当天的一些新闻焦点，还有我们盘前规划，我们早盘要先注意的一些族群，大概是这样子而已嘛，是不是？那如果依照操作技法来说，还有观盘的脉络，其实我盘后都会讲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也不是什么重要啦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听众就听听盘后的，我觉得也 OK 嘛，好不好？那盘前的影音会长有讲嘛，第一个要能够比较确认是9点半过后。包括大盘的方向性，包括那个个股的族群性。那早盘你都是快速收入标的。那你早盘我们这样讲，9点半是一个段落嘛，因为我们总是要抓出一个区间嘛。9点半到10点半是属于早盘，一定要有一个固定的区间嘛。但是有的时候试盘势你可以伸缩嘛，譬如说那个你要提前就9点20嘛，那你要延后可能就是10点半到最晚11点就要把它处理掉，因为有的时候盘势每天的延续度状况不一样嘛。但是通常我们这样讲，坐落在9点半到10点半之间是最明确的嘛。昨天会长教室还有在讲这个，那再来就等尾盘嘛。你大部分的时间尾盘12点半开始观察尾盘标的到收盘。这个时候你要去抓标的，它的顺向度是不是就比较容易 ？OK， 那再来一点，我们10点半到11点半这一段时间要干嘛？要观察，也是要收入标的嘛。那最主要是11点半那一刻嘛，就是大盘有没有要继续攻击，或者是说大盘有没有要继续再破低？那大盘如果说假设是一个整理格局，到11点半没有再破低。那理论上面，今天就应该讲低点就不容易再破。理论上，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这样，你们可以自己从现在开始去做统计吧。那11点半过后到12点之间，你就要观察怎样。11点怎么讲？11点半那一个点位就不要再破了，看它怎么整理。那最好是能够再创高。
如果11点半不破低完，能够再挺过去，我们讲中盘的高点哦，那尾盘顺势往上带的机会就比较高嘛。所以就很像会长在讲嘛，就是说行情我们都是一段一段的在看哦。譬如说下跌坡，我们第一波的急跌下，我们用日线来看哈，第一波的。像这一波到这边跌到这边反弹嘛，这边我们就当做一个颈线哦，在14410的位置。那你看高到低这边是不是跌了大概1000点嘛？那从14410再往下扣，再往下点，你看我们最低来到哪里？13462嘛，是不是？最低来到13462，是不是也差不多1000点？所以你1000点两边跌幅大概这边1000，这边1000，那你到尾巴到短线的又跌了1000点的这边的状态，基本上本来就比较容易反弹嘛。你要空，你也是弹起来空，而不是无限度的追空嘛。哦，这个是一个 K 线形态一个很基本的一个 sense。OK， 那就跟我们当日走势一样嘛。当日走势你去看一下，我们今天来讲那个系统大盘的支撑线是没有啊？为什么没有？因为它下面已经没有 K 棒可以对应了，只剩下压力啊。那所以反弹上来，我们这样讲好。它站上 H2 才叫做盘势强嘛，但是 H2 离太远，不大容易嘛，所以严格说起来，它今天就是属于不能讲说是一个整理格局，因为它如果整理格局，最起码它要站稳 H1， 因为没有 L2 可以对应的嘛，所以自然站上 H1 才算整理格局嘛，哦，大概是这样。那 anyway 不管，我们就当做没有撑压线，没有支撑线，所以这一层判断我们就当做没有。哦，那我们来看嘛。早盘开高的原因是什么？就美股大涨500点嘛。那台股昨天已经宣泄过长黑嘛，收盘。那理论上今天来说开高也是正常。为什么？因为美股昨天反弹嘛。哦，那开高算正常。那开高的强度会长有讲一点嘛？你开高100点叫做符合预期，因为什么？那个100点相当于怎样？就是把昨天尾盘多跌的涨回去，就是从10点半过后多跌的涨回去。那涨回去来讲，最重要的时间点在哪？9点半过后。哦，我一直在强调，就9点半过后到10点半之间。9点半过后，你一定要有气势性在往上拉抬，然后再过高挺进，然后撑到10点完。哦，这个10点前后再创一次高，这样才会比较明确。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大盘的高点在哪里？9点28分，大概就是9点半左右。你看啊，早盘这一段时间都是反映美股嘛，很合理啊。但它9点半过后，它又不创高啦，然后再来9点半过后，我们来看发生什么样的状况？三线何时跌破？三线在这边就跌破了嘛，对不对？10分钟不到嘛，9点39分，所以你对盘势你大概就会有警觉了嘛。好，那早盘可能第一个9点半前你要进去都是快冲，但是我还是讲一句，你要快冲你就等个5分钟，你不要去买第一盘，好不好？不要这么神勇嘛，那等个10分钟也没关系嘛。是不是开高有时候正那边洗，你都有时间嘛？再创高，你要进去跟他做快冲再说嘛。那再来一点，当9点半到的时候，你看到大盘没有再创高，那你就要去看你早上抢单的那一狗票。哦，如果说冲上去，短线急拉完，因为通常早盘都短线急拉嘛。哦，短线急拉，你就看一下闪电蓝没有下弯的情况之下，代表都没有休息嘛。哦，那。譬如说挺进超过3趴没有休息，跌破闪电蓝你就走嘛。会长的那个什么会长教室都有讲过这一些，你可以去回顾，在我们频道上面都有哦。今年度的那9点半过后，你是不是就要开始注意了？那9点半过后9点40的状态是什么？9点39分的状态是什么？三线跌破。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到这一刻的时候是银叉开口，散弹经营的概念顺向往下，虽然今天是涨的，但是你。按照我们系统给你的趋势，我们讲价格扩散的趋势，当日价格扩散的趋势就是我们3线的概念：闪电蓝、闪电金、闪电银。那银叉开口、闪电金的概念，你9点50过，你是不是就要注意怎样？盘势不大对，开始要慢慢看空方的标的。OK， 那空方标的当然你会先看什么？先翻黑的嘛，翻黑的优先嘛。那再来就是特定族群性的标的。族群性。早上见高了，开始有闪电金下来，银叉开口的哦，那一类的也都可以注意看。OK， 至少我们这样讲啊，就算你没有做空，我认为在这个地方你的选股会非常谨慎哦，就等于说大盘已经银叉开口了，除非是什么？除非是族群整体在往上在带的那一些，你才会看。那今天的开盘又有一个状况，
很多都开很高。OK， 那你说这个算不算死猫跳？也可以说算，也可以说不算的。今天很多都开很高，其实正规的比较容易操作死猫跳是当天开低杀很低以后整个收脚，这个就属于死猫跳。那昨天是开低杀低完10点半过后有稍微反弹，尾盘再下杀，尾盘下杀是全指股带动去杀，但是其实很多标的在中盘那段已经有做一个反弹，那一些反弹的今天再开高，2天也等同达正那个状态，又开始压回，所以不是那一种开低杀低完的收脚，要抢单都不好操作。你看今天一开盘直接开高，你要追强势股也不对，追强势股你跑得不够快，一样被咬到。那大盘惯性来说，在下跌的格局开高比较容易压回。结果会长本来认为他今天应该是要展现企图心，挺进拉一根上去。我其实没有想到他这么弱。OK， 但是因为我们看得懂盘嘛，9点半我们有时序的概念嘛，我们有散人经营看大盘扩散的状态嘛，所以你自然这边你就会开始谨慎了，至少你多单就会绑手了嘛。那你看贵买不也是吗？银叉开口散人经营的概念，那这一段下杀其实杀得非常快很多股票从涨到翻黑然后有些早上开高完晃一晃，9点半跟着大盘往下跌，然后玩10点过后再破低，10点半过后再破低，打跌停，那一只是谁？北极星OK， 所以你这边这一段的时候，至少我们讲，就算你没有去做空，但是你不会去做多，理论上是这样。那做多的时机，如果说我们这样讲反弹波，我们视为还是在一个反弹波的话，杀到这个时间点，什么时间点？11点多了，10点半过后是在这一刻嘛？10点半过后它还不停，有了稍微停一下，再跌一段。好，那在这边10点多过后，譬如说这一段的空单，你可以稍微先处理掉，到10点半，10点半过后再破低，散人经营同步下杀的时候，再看下一批。跟着大盘在10点半反弹的，它不弹，然后大盘还没破跌到先破跌那一批先看。那第二次来到这边的时候，散金同步交叉向上的时候，或许你不会做多，但至少不至于在这边继续去空股票，你可能就要开始观察你的股票散金向上就补。所以这个是都有步骤性，你按照步骤性做，至少是一个依据好不好？那在这一段来说好了，到10点半，到10点半它没有再破跌，沿路挺进到12点半。12点半，其实在这个时间点，我认为是有企图心但是会长日记簿有记录一点，决战12点半后，12点半开始才是尾盘嘛。刚才你尾盘你还给人家破3线了，你不觉得盘有够烂吗？尾盘再破3线嘛，尾盘又3线又银叉开口，那就没了。OK， 那贵买指数也是尾盘也是从这边有没有？我们讲12点半是尾盘。尾盘既然还可以再破3线，然后银叉开口，那它也没了。OK， 所以盘市，我觉得台湾股市的状态，人到今天都不算一个像样的反弹。这个今天的 K 棒加上加权指数的 K 棒都很像，只是怎样中继休息。OK， 所以会长已经不期待有死猫跳，但是我认为你的空单在这边要更灵活。至少我不会盲目的追空，我一定分段做。先跟你们大家这样讲，因为我觉得盘势极为脆弱。既然是这样的反弹方式，而且这样的反弹方式比较像什么？比较像长黑过后的整理格局，跟形态长黑过后整理格局，不像死猫跳的状态，好不好？所以死猫跳这个言论，会长就讲到今天了，因为我怕讲太多，然后那个。可能死猫跳这个名字太好了，会让人家觉得有一种冲动，我想要 all in 去抢反弹，但是其实不应该在这种行情去 all in 抢反弹，你应该是说我不要太极力的空，空位是短空，不要抱着空，因为这边随时都会反弹，那反弹起来，依照今天的表征给我们看起来力道非常弱，所以大盘下行的格局未变了，我还是觉得按照趋势做好了，按照趋势做，什么时候多方再来积极？多方可以稍微积极，就等大盘站上5日线，那要不然都是不要，好不好？然后大盘站上5日线的当天，再慢慢看族群性。你看，像今天来说，很多族群抢了什么？早盘工控也有强的工控、网通强个半场嘛，车用部分强嘛，生技部分强嘛，
其他再洗嘛，然后再来就是餐饮嘛，观光不行嘛，然后 IC 设计那个细制材的它有起来动嘛，其他的袅袅的嘛，那 ABF 载板不强，继续跌就是开高完就杀低，阴差开口所以主流族群都还看不出来。那我们这样讲，人气汇集的族群不能算它是多方族群人气汇集的族群在哪里？在生技。所以我觉得，如果说长期我们这样讲，我们假设，因为就算你现在你要做强反弹好，其实也不好做，因为很多形态都被 KY 掉了嘛。那如果你没有盯到刚开口的状况，整体族群的状态，你看到现象进去追，可能短线空间又没有什么漏，就像今天这样所以长期盯你要盯的族群，我觉得你就盯什么？市场短线汇集的资金汇集的那一类的族群是什么？生技。所以我觉得长盯你就把生技那一挂抓起来盯，然后看大盘，照大盘强弱去照开口操作，可能在这段时间你会做得很开心。OK， 就会长打算后面的行情就是这样玩了。在大盘没站上5日线之前，其他的我就不大多看了就是弹起来空那再来盘前会长也有讲一点，就是很多个股反弹，你第一关就是什么？先看到五日线就好了，接近5日线，不管贵不贵，那个时候你就走一趟。所以你看，今天很多开盘开高完冲上去到五日线，大概就停了，然后有些就下来银叉开口了。OK， 所以你反弹的时间，除了看我们的金叉，我们的那个3线的开口撑压概念，还有大盘族群性，该股的 K 线形态，至少你要知道五日线的位置在哪里嘛。那你如果都照这样的守则来去做，我觉得了不起也是没赚而已不至于会那个啦，好不好？那大概是这样因为会长今天做的也不是很好，我今天做的大概都是洗那只有一档有赚，就是北极星药业我们等一下，反正还是按照惯例，会长把日记簿划一遍不要说会长妈的输钱就都躲起来，不想讲，好不好？我们还是看一遍啦。其实族群性按照脉络这样做，你们有散蓝金的保护，假设你都按照规则玩，输也不会输多啦。在短线交易的领域里面，本来就是这样嘛。你就是要控制你输的金额，输不要输多。那行情可以拼的时候再拼，现在行情不适合拼。那再来呢，要有分批进场的概念。不要一笔就进去，你一笔进去你就动弹不得了嘛。那再来股票你就算你再重复进出做价差，你不要做那一种，它就是越买越低。比如说这边买被套牢卖掉完，再下去再买，然后再卖。你假设你做多，你怎么会越买越低呢？做多是越买越高才是嘛，对不对？所谓被洗掉，然后我今天进去玩洗一洗停损，它又再创高，我再做一次，这个叫做对的动作那个才叫做被洗我怎么看到有人是这样做？就是我今天是做多它，就这边买被咬到出场完，再跌的时候再买一次，被咬到再出场，这个是什么逻辑？我们有这样教过吗？这样是空的模式空下来，所以我就搞不大懂，好不好？好，来，这是盘前影音写的东西美债跌，美元跌，美股涨这个是一个循环嘛，美债跌，美元跌，所以美股涨这个已经讲好几次了那台股3天市场融资清了150亿短线进入死猫跳强反弹，忽略形态，照散蓝金的方式操作，散蓝金赢的开口 OK， 多方式公控网通生技细制裁 ABF 载板 OK， 其实这些早盘都有开高它只是开高完银叉下来而已那这也没办法 OK。那8点22分补充了会长盘前讲的生技标的是错误的啦就是我觉得我说看族群性的指标，还是以北极星为一个指标啦，主要观察啦那早盘西日台上世新跟金星科，其实世新跟金星科早盘也有一段但是我知道不好做。那早盘9点03分开出来，先看嘛不是一定要马上就入手冲进去嘛。那一个你看到世新涨4%多，下一步金星3%多，就先看什么？看涨幅最强的前一2档就够了。那再来生技就是什么？易德跟合一嘛，合一那时候4%多合一4%多被你猫到就涨停，因为易德涨停嘛，那你顺着看下一档就合一嘛，对不对？合一拉出去的时候，或许你就有机会看到照散蓝金操作嘛。那工业电脑轮飞跟建奇，轮飞是昨天的标的嘛，是吧？今天
开盘一价涨停了。所以你昨天如果我们用户买到轮飞，就恭喜你了，根本不用卖，根本没有人模拟。所以你说龙头股就是产业的龙头，我们是不是本来就要长盯的？那么轮飞讲多久了啊？那合一7%，合一也是生技另一派的那个什么带头的嘛，是不是？合一跟谁比较联动？合一我觉得它是跟那个什么宝林富锦啊，然后还有那个什么美食，他们那一块比较联动。那智勤跟谁呢？智勤就跟那个北极星药业啊，是不是？啊，三洋工业就是拔蜡嘛，那过高后就压回，所以你过高后你要记得用左边 K 去做防守这类的。昨天没有出完货，今天跑来出货，你自己看那时候前高在哪里？4205嘛，那最高来到4195嘛，那你应该要用什么左边 K 去做防守嘛？你不试都不知道嘛。最晚11.7破，你应该就要走了。OK， 那开盘好，我们这样讲，开盘开高4单是不是？是啊，3线都破了，你要不要走？又破昨日 H2， 走啦，了不起可以卖到4125嘛，后面不干你的事，好不好？现在姿态好的都很难涨了。哦，那红宝是怎样对应轮飞一起看？因为什么？但是5日线还在下行，所以你们自己就要注意，因为它开很高。哦，那轮飞涨停，其他的那个什么工控股早盘还有在跟，那你要记住啊，反弹起来5日线就是压力啊，好，那你就要注意啊，反弹起来5日线就是压力啊。那我们来看5日线的位置在哪里？5日线的位置在 59.28， 最高来到59，所以你5日线到了，它没有要继续攻，你大概就要注意了嘛，好不好？好，那再来宝林富锦早盘开高冲出去嘛，那冲出去的时候，你看昨天 H2 在哪？在1345，所以整场你应该是要从1345去做防守嘛，对不对？好，那开高完冲出去，早上也很快啊，一站上1345就直接冲出去了。那没有做中盘有压回，他有没有守13？有没有守那个1345 H2 有吗？啊，又再带一波，这一波有没有做都无妨，但是你要做一样的守则嘛，散弹经营的概念。金叉开口，散弹经营站上 H2，OK， 那拉到这边玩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这种也是不好做啊。你下来你就要用什么？早上高去做防守，整场用早上高防守啊，跌破早上高，那个闪电蓝跌破闪电金，闪蓝金同步下弯，正好闪蓝金同步下弯啊，又正好点在早上高，那你就走人了啊。这一段没你的事嘛，啊，这一段没你的事。假设你有这样空下来，什么时候你要补？闪蓝金同步加向上是什么时候？来，在这边，那你就补掉了。也是一段嘛，那你后面要再做多，它是什么时机？做多会长通常都是要怎样？你要站上三线，闪蓝金顺向站上 H2， 站上3线再说，但是也没有空间。啊，盘势烂，我觉得你应该不会在中盘的时候进去玩它了，好不好？那台康生也是早盘也是生气嘛，那注意啊，台康生怎样？5日线啊，会长为什么都要贴这个？因为台康生在5日线啊，很多弹起来哦，你就要注意，它就是在5日线压住。有没有5日线压住，你就要注意啊！你说等一下，它突破5日线了，那压回跌破5日线你就走了啊！5日线在104嘛，啊102、1035，那再来，其实早上开高完也没有什么漏啊，开高假设你就看到升级你就进去冲好了，那破 H2 你要不要走？破闪蓝金赢，那就走了，中间就不要理它了，后面就不抢了，好不好？好，那中天也是啊，中天来我们来看中天冲一段嘛。一只在冲嘛，59692最高来到695啊！我问你，涨停是多少？涨停是698，哦，涨停不去锁，下一句呢就直接走了。哦，那7%以上就是闪电蓝防守嘛，闪电跌破就走了，是真的有死猫跳了，是不是也差不多10%？你如果说依照昨天到现在，那智勤也是，智勤1225嘛，1225往上拉，最低来到1245嘛，最低来到124嘛，124怎样？智勤早上冲上去怎样？快涨停了。啊，涨停不去锁，7%以上就可以滚了，好不好？那北极星药业早盘也是急拉，4.39%，4.39%也要防守啊，反则你大概就要走了，因为这一段，好，我这样讲啦，你或许是看到其他的一起涨，所以你就一直抢啊，想要去也跟着抢北极星，并不是错啦，但是我觉得 H2 位置正好在这105破，你大概就要小心了。那当然，这一段也是杀太快了，1475破你还是要卖，你没有卖，你到这边你就卖不下手，你就在等反弹，再等反弹，再等反弹，再等反弹，人到这边你看得懂的时候，你也砍不下去，到最后你一定砍到低的。OK， 哦，所以我觉得
部位控制是一点，第二个就是什么？按照现象进出，你都不会反。那其实会长在这边是在等它空啊，因为为什么？这个空其实很明确，怎样破盘整低，破盘整低，再干就是你这边可以提前拆嘛，到这个141的位置可以提前拆嘛，然后再到这边140的时候，出量再给它干一次嘛，那你就舒服了。然后跌到7%以下，跌到看到7%开始准备补了嘛，至少把加码单补掉嘛。那最后跌停完了以后，看你要不要把眼睛也补掉，应该会嘛，因为会长讲过嘛，空单我们都不留单了嘛，对不对？7%先补，看到7%先补嘛。那散弹机没有问题，再往下灌的时候，跌停或是9%，眼睛也送给他了嘛，不都是这样？是不是？好，那美食也是嘛，哦，我们看美食最高来到多少？162，就是照162就没了。好，美食在这边还有撑一下，早上162、1615，第二次再拉起来162，第二次再拉起来的时候，注意 H2 站也在1615，前高在1615，所以跌破1615。好了，你这边可能会等了，哦，这边又来一次162，再跌破，散弹金头部就要向下走了啦，赔不到什么钱啦。啊，再来很多生技股都下来了，是不是？哦，那智深科这个是机器那个什么车用的嘛，也难做嘛，虽然说它还有撑住嘛。哦，那和大这个也是嘛，虽然有撑住啊，散弹金同步就要向下在这边嘛，然后再3线又跌破，那就走人了，931嘛，赔不到什么鬼啦。哦，那生技车用工控目前强势自己盯的啦。哦，那玉金光空方目前唯一一档，哦，空方，因为什么？它昨天跌停，今天开高又在跌。其实我看到的时候已经太慢了，哦，所以今天这一档空下去，会长也被倒打。我看到的时候太慢了，已经在这边了，干他就真的给人家倒打了。后来倒打就停损了，不然怎样？因为这个依照规则破 L2， 你才有需要看它啊。宣泄完就弹回去 L2， 闪电经营那个闪电蓝真的闪电金完，闪电金同步下向，那你就补了，大概补回来这边嘛。这一段跳的比较快啊。OK， 那第二段再空了，有没有再一次？有，第二段就有再一次。哦，因为什么？早盘直接弱的没有几档啊，它是其中一档啊。OK， 所以分段做你就会比较 OK 了。啊，金星科5.75%，那时候是41.7%，其实这个早就收了，41.7%在这边嘛。啊，金星科最高拉到哪里？7%啦，7%以上就自由发展了。所以其实我觉得你自己要不要想一下，机械式操作是不是比较容易一点？其实就了不起，盘势鸟不符合你，搞不好你都不会赔到什么钱，就这边赢那边输，这边赢那边输。那你一定要怎样？进场分3笔，做对往上加码。做顺向加码，不是做那个往上顺向加码，做对顺向加码。为什么？你输的时候才会输一笔，做对往上的时候，你才有机会怎样倍数成长嘛，对不对？那当然我知道很多人资金部位有问题啊，哦，就是他反正只能买一张，可能就只有10来万在做股票。那我觉得啦，你如果只有10来万在做股票的人，你回去存钱玩再来玩了，要不然你这样做短线，你又不能分批加码，那你永远都是在怎样一笔进一笔出，再来你的部位都没办法对等。你要进场的部位，每一笔的总部位应该都要对等嘛。那你如果只有10来万，有的时候是高价股，有的时候是低价股，你要怎么样让你的部位对等？哦，对不对？所以这个你们就自己想想看。9点半接近了，是细制裁哦，早上细制裁还是有挺进嘛。再来就内需的美食、精华、六角、藏寿司啊，藏寿司最后涨停嘛，六角也是涨停嘛。所以你有没有发现9点半过后的标的？是不是比较明确？至少内需是 OK 的嘛。那这一些中盘有回落，但是它还是整体还是属于红的。藏寿司那个餐饮比较明确了。那再来9点35分再写一次照开口操作。北极星药业翻黑要注意啊，翻黑。OK， 好，那再来生技指数，生技也是哦，也是生技指标了。宝瑞啊，说错也是生技指标。好，那再来。宝林富锦跟着宝瑞一起观察，这2只一起观察，因为宝瑞在带宝林富锦，好，2档一起观察。那这个也是北极星跟智勤一起观察。OK， 那10点05分，指数9点半过后压回，多方注意一下视角族群性排列，盯族群的整体的气势。OK， 那目前空方标的是这一些，台光电跌6%，其实你那个时候去看着大盘去空来不来得及？台光电最多跌6%。精彩好像也跌4-5%，是不是？光照也是跌，光照本来就已经跌6%了，光照我记得好像跌到8%。OK， 我这几只都没有空啊，因为看到这个股民我就不想空。那印象中都是走得很慢的标的，
那加权指数早盘的13550视为支撑，未站回前就都是多单观望。为什么写13550？因为我们今天没有那个支撑线嘛 ，L1 跟 L2， 所以会长就用什么早上的开盘的那个位置，早上开盘下来那个低点，早上低点的位置就对，要站回去嘛。那空方10点14分大概就这一狗票，所以我说玉晶光我还有再盯一次啊，玉晶光我就有兴趣了。国巨最多也是跌到4%多，所以那时候顺向空都还有肉了，好不好？10点15分。贵买指数174设为支撑 ，OK， 174站回盘势才能算是怎样符合预期，站不回去它都属于都不算反弹啦，简单这样讲。那再来空方又越来越多了，又是这一些创维那时候才跌3%创维最多跌的也是我记得好像也是跌5-6%的。那北极星盯好啊，它的方向与其他生技排列一起看，那时候几点？10点38分，为什么你知道？它又快要再破低了3次了呢，再来你自己去看风力开始有风力出来，那你要不要注意？当然单向的风力代表这边有人在卖，准备要把它干下去的感觉，就盯嘛，盯它就跟着盘势做嘛，10点38分嘛，那 ABF 载板南这几只也是在往下跌嘛，那再来这个就是目前空方开口比较明确这一些，那金像电尾盘还是续跌啊，好像跌到5%还是4%吧。我没空它啦，我中盘就给它回补了，干他妈的！那北极星跳水哦，开始跳水哦，你看才几分钟，3分钟啊，刚刚是10点38分，这边10点41分，你逮到这个，今天大概就不大会赔了。OK， 会长就逮到这个就是下去多好啊，对不对那北极星药业7%自由发展，智勤一起盯啊，它跟智勤是联动的，智勤不是也杀一段，对不对？玉晶光也破低了，玉晶光我有空到啊。那玉晶光续破嘛，续破弹起来，你要不要走？走了啦，不然你就等着留下来洗碗啦。那金利科破低啊，金利科这边会长有空这一段啊，干完他妈被倒打空完停损，还是要停损啊？你不停损，你后面我告诉你要做短单，第一时间上来你就走掉，都不要想太多。你犹豫一下拉上去，你又这边奶油你要不要卖？然后忍到最后干不对了。然后你又补到高的，然后它又下来，所以才会有那一种什么，有些人做短线怎样，每一次都买到相对高，卖到相对低的状况，是因为你一直看，你要进场也是一直看到受不了进去，你要停损也是一直看，看到受不了的时候才卖掉，那废话是不是？智勤也破低智勤破低你就要注意了，因为这个只是跟着跌的嘛。那智勤破低的时候，你就要注意那个同一时间那个什么。北极星药业跌停不锁的时候，那你就要慎防它就要开始反弹了。OK， 它只是跟着北极星的气势。那合一涨停也是打开，合一涨停打开的瞬间，你去看其他的跟合一同挂的那一些什么那个什么宝林富锦啊、美食啊那挂，不是全部都下来了。那个时候短空都还有肉啦，然后会长也没有去空啊，因为我还是一直看北极星就是了。那金像电有没有？有嘛？金像电你看它尾盘又在跌。干这边它就是我知道这只跌得慢了但闪电金向上你要不要补？闪电金向上要不要补？还是补了啦没办法就补了，补在这边就补了，不然呢也没有什么肉啊，算了。好，那元泰破低，这元泰也是拔啦，干你呢再破低完空就被倒打闪电金向上就补了。OK， 所以今天就是手续费洗资源会长也有交易空干这个看起来很漂亮嘛，再空一次嘛，看它会不会跳水。干空完停，妈的嘞，就等到闪电金向上补掉算了。所以我才跟你讲，我今天就是做洗手续费嘛。OK， 那上市上柜指数再不回去的话，多方就没有机会了。OK， 那指数闪电金向上，目前收敛开口，空方个股反弹，12点半决战。你有看到吗？这边有写12点半决战干！你看刚刚会长跟你看嘛，已经讲12点半决战，12点半完他还跟你下杀，那就不用去期待反弹，这反弹太弱了。OK， 北极星平盘尾盘一样是观察优先北极星其实在这一段到这边会长有再做一次，因为什么敢这样买黑盘？当然我没有在倡导这个了，因为什么？它短线跌幅跌太多了，要跌到这个我们讲今年度的盘整区间的一个下缘。所以在这个时候，譬如跌停甩上去，因为它短线急跌，这个时候我们敢买，但是要有一个机制在，至少要站上 L1、L 线、L1、L2 都要站上，我认为会比较安稳。
L1、L2 都站上了，又是金叉开，又是闪电蓝跟闪电金同步交叉向上，那就代表它要做开口的收敛，甚至有机会翻成金叉开口，所以你在这边就可以猜了。OK， 所以我今天其实很多标的我都停损，只有北极星做的顺而已。OK， 好，所以后面就干脆干毛起来，就一直在看北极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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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北极星。好，那北极星尾盘也是横在那边嘛，哦，尾盘也没有什么表现嘛。我本来以为它尾盘会这样啊，甩上去然后收红啊。如果它今天 K 棒收红，就很后面就很有意思了，因为什么？今天又爆天量了。我觉得这只怎么讲？很异类啦，我感觉上面制药有点像去年初的那个航运的那一种 feel， 连北极星都可以咬到8万多张的量，所以我觉得啦，就是说，如果在现在的盘次，你要照我们讲3线的概念跟3线开口发散的趋势去做操作，搭配大盘，然后整体族群性一起观察的话，每天长盯生技股，就这几档去做它波动。因为成交量够大啊，你多空都可以做啊，而且又不怕被单一那个小主力去搞，你又好进好出，量又可以大。北极星8万多张，你不好进出，随便买个10张也130万，买个100张你都可以很好进出1000多万跟他玩多好玩了，是不是？所以我觉得还是全部都看生技算了，就是如果要做波动，应该这样，生技收起来长盯，每天盯，然后按照大盘强弱去做他们整体族群性的气势的开口。那其他就是盘面上随机找的那个，我们就是做少一点哦。那按照持续时段去做观察，那不做也没有关系。OK， 那最后啦今天的大盘其实反弹是不如预期啊，反弹不如预期，依照 K 线形态，只能说它是长黑完次日的整理 K， 上柜也是长黑完次日的整理 K， 都不算是一个像样的反弹或者止跌讯号都不算。OK， 所以明天的盘势你还是要特别的小心。那盘势的状态基本上短线急跌都有抵抗力道，但我觉得抵抗力道今天的这样的呈现方式，我认为是不如预期啊，尤其是加权指数都还有再破低，所以这个反弹力道不明确，所以说我们进入反弹波，我认为还没有所以明天的操作我们就小心一点。OK， 那终归你观察大盘就是在破低嘛，比如说左边 K 棒它今天是收红嘛，左边 K 在哪？13466再破，你就要小心，好不好？就代表它没有止住，短线没有止住。那我们这样讲，它不走当日的反转 K， 那我们要看到怎样？3日不破低嘛。上柜今天没有破低，但是上市有啊。那如果明天上柜再没有破低，2日不破低，它可能一样整理 K， 那第3天就下礼拜一可能就会比较有明确的反弹。OK， 那上市呢？上次今天还在破低啊，所以它还没有止跌你知道吗 ？OK， 所以盘势还是小心啊。我觉得不期待死猫跳了，但是短线跌1000点的状态之下，你现在在这边要做空，要更严格不要无脑的死命空，你很容易被倒打。弹起来再空，像今天有弹起来到5日线，在坠下来的时候，按照开口去空它，我觉得这样的操作可能会比较好，弹起来空，好不好 ？OK。那以上是会长音，祝大家明天操作顺利，谢谢，拜拜。